姐妹们别划走，是不是有过这些社死瞬间？大笑、咳嗽时的小尴尬，蹦跳时感觉不对劲儿，产后亲密时少了点安心感，别脸红。今天咱们不聊虚的，就聊一个被忽视的核心工程——盆底肌群。想象一下，在你的身体最底部有一张超有弹性的吊床，对，就是盆底肌。它默默拖着我们的膀胱、子宫这些重要器官，管着排尿、支撑，还影响着亲密时的感受。这张吊床啊，弹性十足，一切都井然有序。但是，怀孕生娃的巨大压力、年龄悄悄增长、经常提重物，甚至长期咳嗽，都可能让这张网悄悄变松，弹性下降。结果，那些恼人的小尴尬就找上门了。记住，这不是你的错，是肌肉需要关爱了。别慌，好消息是，这张网的弹性怎么能练回来？来点干货。第一步，找到它。想象你在小便中途突然刹车，发力那一下的肌肉就是盆底肌，找到感觉是关键。第二步，随时随地练它。凯格尔运动学起来，收紧，保持3到5秒，完全放松。3到5秒就这么简单。坐地铁、刷手机、等咖啡，悄悄练。每天3组，每组10到15次，坚持就是胜利。第三步，专业加持更高效。有时候自己练可能找不到最佳发力点，别担心，我们有科学的评估方法，比如盆底肌力检测，还有温和有效的黑科技助攻，比如射频和激光，帮你精准唤醒沉睡的肌肉，恢复之路更顺畅。你知道吗？很多女性都会遇到这个问题，你绝不孤单。主动管理盆底健康不是羞耻，是对自己最棒的投资。想想看，能开怀大笑，不怕尴尬，能自由跑跳，享受运动，重拾那份由内而外的亲密自信感，这感觉多棒啊！井然有序的生活意味着对身体更强的掌控力，更自在的状态。亲爱的姐妹，身体是我们最亲密的伙伴，那些小小的困扰不该成为生活的绊脚石。井然有序是不为了任何标准，而为那份本该属于你的轻盈与从容。当你不再为医生喷嚏心惊，当你能尽情拥抱生活的每个瞬间，当你感受到由内而生的力量与自信，你会发现，这份掌控感，这份自在，本就属于你。别忽视它，别等待，主动关爱自己，拥抱更美好、更自信的你。你值得拥有这一切。想了解更多科学方法，点击